美国波士顿环球报网站6月4日刊登文章，题为《人们质疑他能不能胜任》，随着危机加剧，拜登难以证明他能解决问题。文章称，拜登不仅难以应对他所面临的复杂挑战，而且难以向公众表明他胜任这项工作。当一位总统的民调数字一直陷入低迷，他该怎么做？拜登希望想出办法，他尝试演讲、制定政策策略和频频出境，但正如过去一周在白宫举行的活动所显示的，成功绝非易事。面对记者关于奶粉危机和其他一些问题的责难，拜登竭力激发人们的信心。拜登坦言，他直到四月份才知道配方奶粉短缺是一个严重问题，而距离二月份奶粉召回事件引发危机已经过去了数周时间。当被问及他将如何应对创纪录的汽油价格导致家庭预算紧张、通胀率上升时，他说，如果不是他的政府已经采取了措施，汽油价格可能会更高，并说不是按下开关就能降低成本。最后有人问拜登，他是否对国会通过枪支安全法案有信心时，他说，我曾在国会任职36年，我从来没有信心，完全没有，我不知道，我没有参与目前正在进行的谈判。在受到一个又一个危机重创的国家，拜登不仅难以应对他所面临的复杂挑战，而且难以向公众表明他能胜任这项工作。被吹捧为有史以来在椭圆形办公室里经验最丰富的人，拜登在领导联邦官僚机构、推动国会立法和处理外交事务方面都面临对其专业能力的质疑，他的支持率也因此下降。总统历史学家道格拉斯·布林科利说，人们正在质疑他是否能胜任工作。数月来民调显示，大多数美国人对他的表现不满，认为国家走上了错误的轨道。拜登约41%的低支持率正在拖累民主党国会候选人，令民主党担心在11月的中期选举中失去其微弱多数。过去一周，拜登试图在关键方面占据主动权，但是每一个控制局面的尝试都有其自身困难。拜登呼吁实施枪支限制，但这远远超出了两党参议员正在讨论的较为温和的措施。他关于婴儿配方奶粉短缺的会议引发了新的质疑，即为什么联邦官员没有尽快采取行动来避免这场危机，以及为什么拜登本人直到四月份才知道这个问题。他的通胀计划被批包含一项不涉及任何行动的项目，承诺不会干扰独立的美联储通过提高利率而降低物价的努力。美国救援计划去年帮助提振了经济，包括向大多数美国人提供高达1400美元的支票，但大多数经济学家现在指出，这也帮助引发了高通胀。布林克利说，拜登重大的后续经济计划，大约2万亿美元社会开支和重建更好未来计划在参议院受阻，从而加深了公众对他无法解决危机的印象。